红鸾叠嶂，地势崎岖，因地制宜，就地取材。荒芜之地如何创造文明？山地崎岖，地理中国即将播出。各位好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，我是盛春。福建省啊，山地众多，且大部分的是中低山和丘陵，山峰纵横交错，平地稀少。这样的山地环境呢，对民居建筑带来了很大的挑战。在闽中山区呢，由于历史上交通闭塞，匪患众多，出现了多种类型的防御性民居建筑群，最为典型的就是土堡和庄寨。这两种民居啊，最大的不同呢是土堡因防御而生，居住为辅；庄寨呢则是居住和防御并重，功能的差异使得他们在选址、形态和防御设施上都有所不同。福建省永泰县是庄寨集中分布的区域，历史上呢曾经超过2000座。这种绵延了数百年历史的山地民居建筑，不仅集居住防御功能于一体，同时呢也保留了鲜明的宗族文化，承载了当地农耕社会家族聚落的记忆。永泰位于岱云山脉的高山深涧中，大张溪自西向东深切永泰中部，形成长廊式谷地。地处闽中山区的永泰县，古时因交通闭塞，匪寇活动频繁，加之沿海一带又屡遭倭寇侵扰和海盗劫掠，因此永泰当地的民居建筑兼具居住和防御功能，被称为庄寨。永泰庄寨中，厚重寨墙、跑马道、雕饰角楼、斗形窗、射击孔等防卫设计一应俱全。同时，永泰先民们还将庄寨作为自己赖以栖息的家园精心营造，完整的功能布局，精湛的石雕木雕，大气的高挑厅堂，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，这些都让永泰庄寨在我国古建筑民居中独树一帜。之处呢，为了进一步考察永泰庄寨的选址与建造之谜，
考察组来到了永泰县西南部的松口古镇。松口古镇地处五县的结合部，位于大张溪和长庆溪汇流处。大张溪如一条玉带缠绕整个古镇。数千年前，就有先民们于此繁衍生息。松口镇呢，是永泰的南大门，大张溪呢，在这里拐了一个大弯，三个方向呢，将松口镇环抱其中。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呢，使得松口镇成为闽中地区重要的水陆交通要塞和货物周转集散地。永泰山区层峦叠嶂，自古交通闭塞，陆路运输主要靠人工调运，山路崎岖险峻，多有不便，所以货物运输以水路为主。据《永泰县志》记载了，大张溪贯穿永泰全境，境内了水面较窄，多急流险滩，全程有169处滩濑，其中35处为险滩裂濑。所谓险滩裂濑呢，就是指水流湍急，礁石密布，河道呢狭窄，航运困难。干流仅一半里程可通木帆船，支流则多数只能截排筏运或散放流木，少数可通小舟。由此可见，即便是水运，永泰的自然条件也是比较恶劣的。地处岱阴山脉的永泰县哈，自从中生代以后，就是侏罗纪到白垩纪的时候，火山那个爆发比较频繁，规模巨大。再加上在新经济以后，新工作运动的地壳抬升，使得在这里的地貌显示就是沟谷深切，然后可以见到大张溪里面呢，就是说礁石密布，岩石破碎。正因为如此，大张溪永泰流域内水势稍缓，暗礁较少，可装卸货物之处便成为了永泰先民聚集之地。松口古镇码头作为大张溪深入谷地的航运码头，为闽中水陆交通中心，是永泰山区重要物资集散地。古时每月初一十五就有赶墟风俗，延续至今。松口古镇也因此人杰地灵，文教昌盛。这里呢就是松口镇的古码头，那么这会儿呢水量并不是很大，但是我们从古码头的设计以及装卸货的痕迹来看呢，以前的水位要高很多。当地的村民说呢，在大张溪的松口段呢，丰水期的时候呢可以走船，那么枯水期呢只能放排。通过这个大张溪的支流呢，山里的竹子和木材呢放排到大张溪的松口段进行整理之后呢，沿着大张溪呢就到福州了。码头岸边不远处，一座异常高大的庄寨吸引了队员们的视线。这里是建于清代的万安堡，占地面积了4000多平方米，整个堡呢，我们看上去就像一座城堡。寨墙呢，下半部分呢是以鹅卵石为基，整个高度呢，鹅卵石的部分呢超过5米，再加上上面的夯土墙呢，整个万安堡的寨墙呢总高超过10米。村民告诉我们呢，整个寨墙的厚度呢超过3米，所以整个庄寨呢非常的厚实坚固。经历了数百年风雨洗礼，万安堡寨墙因为风化有些许斑驳的痕迹，但是整体仍保存完好，气势宏伟。我们发现了在万安堡的寨墙上呢，有双层的斗形窗和射击孔，那么这样的设计呢，在永代其他庄寨呢是不曾见到的。这意味着呢，寨墙内有三层建筑，双层防御。由此可见呢，庄寨主人对防御是极为讲究和重视的。
这里呢是万安堡的跑马道，那么由于已经荒废了，被杂物给堵住了，但是我们这里观察的还是比较清楚，这一层呢是斗形窗的下一层，啊，往上一层呢是斗形窗的上一层，我们可以通过楼梯呢爬上去观察。向导告诉我们，万安堡寨墙厚实坚固，在当时抵御匪患外侵时功不可没，而少有的三层建筑更增加了万安堡内的居住空间。永泰庄寨了居住防御并重，寨门一关，固若金汤，危难之时了足以保境安民，土匪袭扰松口镇，四方民众了就到万安堡来避祸。历史上呢，万安堡多次被土匪围攻，但总能化险为夷。你看，在土墙上的累累的弹痕，就是过往岁月的见证。然而，相比具有先天地理优势的山中庄寨来说，选址于无险可守的西岸边建造庄寨，无疑会增加大量的建设成本。庄寨主人为何要坚持选址于此呢？晚清时期，永泰商品经济发展，由此也积聚了庄寨建设和宗族发展所需的财富。松口古镇得地利之便，收商旅之利，自古富庶。这或许就是庄寨主人选择将庄寨建于此地的一个重要原因。这里是松口古镇的天后宫，天后宫呢建于清嘉靖年间，当时呢码头航运发达，往来的商人呢修建天后宫供奉妈祖，以祈求船行安全。由此可见，当年永泰商贸之繁盛。松口古镇的富庶，使这里成为了盗匪觊觎之地。除了营造坚固的寨墙外，永泰先民还会习武以自保，这一传统也成为了永泰庄寨防御体系的一部分。我们呢，永泰是南拳的故乡，有十几种拳种，虎尊拳、安海拳、唐家拳，还有鹤拳等等。练拳为了强身健体，保卫家园。永泰虎尊拳是福建省七大拳种之一，我们拳形是猛虎，有威、猛、毅、形四大特点，如今300年历史。虎尊拳取老虎凶猛为形象，以形为拳，以意为神，以节发劲，以气催力，拳势凶猛，劲力刚强，突出以刚制刚，刚极化柔，体现刚强凌厉的风格。查阅资料后呢，我们发现在永泰历史上呢，出了好几位武状元，还有数十位的武进士、武举人。习武对于永泰先民来讲，不仅仅是强身健体、保卫家园的作用，对于永泰习武之人来讲，更开辟了一条科举制士的道路。通过对松口古镇的考察，考察组对流经永泰的闽江支流大张溪有了初步的了解。这条古时永泰经贸交通的命脉，让永泰先民获利颇丰，并得以积聚起营造庄寨和宗族发展所需的财富。虽然由此引来了匪寇的这个袭扰，但是庄寨内部独特的防御设计，加之永泰先民习武自强，使得这一独特的民居建筑群发挥出了最大的防御力量。然而，永泰庄寨的选址和营造还有众多令人意想不到之处。永泰先民不仅仅在大张溪两侧建造庄寨，甚至呢还把庄寨建在了溪中的岛上。那这又是出于什么样的考虑呢？
这里呢是大张溪梧桐段的古渡口的位置，对面呢就是罗岛，我们初步可以看到罗寨的一个初步轮廓。平坦处，罗岛呢是一个凸起的礁石，整个罗寨里面的屋舍呢已经荡然无存，即便是寨墙呢也所剩无几。但是我们从整个罗寨的遗址上来看呢，可以感受到罗寨昔日的规模，可以感受到罗寨主人在孤岛上营造庄寨的勇气和胆略。我们现在去的呢是罗寨的第二个门，在这个第二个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了它的这个视野非常的开阔，大张溪就在它的正下方，方便整个庄寨的取水。作为西中孤岛，这里出入并不方便，生活物资也不易取得，为何庄寨主人当初会选择在这里营造庄寨呢？专家告诉我们，大张溪上游水浅，基本不能通航。松口至梧桐水量时增，但在枯水期亦难行舟，过梧桐以下水量变大，才可常年通航。罗寨修建于大张溪梧桐段的起点，很可能是出于运送物资、贸易往来的需要。考察中，队员了解到，大张溪横贯永泰东西，有数十条支流。永泰先民将山中所产的木材、竹子、李干、茶油，顺着大张溪的支流汇集到干流，直抵福州，等返航时再带回海货、油盐、布匹、瓷器等物资。大张溪这边的地势哈比较陡峻，然后这边形成个峡谷地段，梧桐段这边呢就是地势呢会比较平坦，有支流汇入，往来人口比较多，这边才是形成渡口和码头众多的原因。或许正是因为大张溪梧桐段的水势缓慢，暗礁较少，方便装卸货物，使得大量永泰先民汇聚于此，选择在这里营造庄寨。距离罗寨数百米外的板中街，街道两边是双层土木结构民居建筑，街道由石板铺就，与溪流大致成梯形。这里是大张溪梧桐段的商品集散销售中心，那么我们从过往岁月留下的痕迹呢，依然可以感受到当时商贸的繁盛。村民还告诉我们了，像这样一个商业街的设立呢，是和当地一户庄寨的主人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庆丰庄也称板中寨，位于梧桐镇春阳村。考察组跟随着向导前往庆丰庄，一路上空气中弥漫着浓郁的茉莉花香，放眼望去，
茉莉花田的尽头，一栋襁褓巍然、方正庄重的巨宅，矗立于大张西畔。始建于清光绪年间的庆丰庄，占地近4000平方米。庆丰庄临溪而建，虽然视野足够开阔，却无险可依。一旦遭遇匪寇侵袭，庄寨将避无可避。又该如何进行防御呢？这时，庆丰庄寨墙上硕大的鹅卵石吸引了队员们的目光。每块鹅卵石尺寸接近，整齐划一，整堵墙高6-7米，非常壮观。庆丰庄的寨墙呢，是由大约3米高的鹅卵石以及接近3米的夯堵墙筑成。这些硕大的鹅卵石呢，应该就取自临近的大张溪西边。那么像这样的用鹅卵石做墙壁的呢，我们在福建南安市九溪村也有见到。那么庆丰庄的规模要大得多，将近有6-7、10米的长度，同时呢，它的大小尺寸呢要更加规整。仔细观察后，队员发现庆丰庄的鹅卵石寨墙虽然不及万安堡气势宏伟，但砌石的技艺更为精湛。干砌石缝丝丝入扣，严密厚实，牢不可破。为了营造这座高大稳固的寨墙呢，庆丰庄的主人呢，在招募工人时的首要的条件就是一顿饭可以吃掉3大碗的干饭人。这是因为呢，营造寨墙所需要的鹅卵石呢，大都上100斤重，从溪滩里撬起来，搬到工地上，最后再抬到墙上，都是力气活。为了保证工程的进度和质量呢，就找有力气的壮汉。寨墙的尽头便是碉楼，庆丰庄营造的是对角碉楼。远泰的砖寨都是我们远泰师傅自己建的，那这个砌墙的师傅根据这个每一个缝隙，把这个每一块石头腰给它砍细砍掉，而且中间都是用那些杂石填起来的，两边用鹅卵石砌，这样很牢固。作为平地上的瞭望哨，庄寨主人将碉楼建成3层，以确保碉楼是绝对制高点。为安全考量，碉楼上还架设防御土炮。从碉楼往外望，四周动静一览无余。在寨墙的左右两侧呢，都有7个斗形窗，每个斗形窗配了2个射击孔。那么整堵寨墙有14个斗形窗，28个射击孔。此外，再加上在大门这里专属配置了3个竹制射击孔。专家告诉我们，不要小看这些竹制射击孔。古时用的铳呢，都是散弹，覆盖面积好几平方米，都具有杀伤力，以此来增加装在大门的防御力。从无人机的航拍来看呢，庆丰庄一面背靠着大张溪，距离大张溪仅几十米远，3面都是平坦的田地，基本上是无险可依。那么一旦匪寇来袭，庆丰庄必须依靠自己的防御力量。从向导的告知到庆丰庄大门上的留痕，我们可以知道，每次土匪流寇明火执仗围攻，庆丰庄都有惊无险。当队员们进入寨门，准备继续探索庄寨内部的奥秘时，发现迎面出现的竟然又是一堵墙，而墙后的内院则是一个独立闭合的空间。庆丰庄内院的这堵墙呢，总的高度呢比庆丰庄的外寨墙呢略低，应该说内院呢
也具备一定的防御功能。像庆丰庄这样双寨墙是一个非常特色的建筑设计。庆丰庄是父子两代建的，父亲建内院，内院是800多平米，后来他的儿子为了还土匪，把庆丰庄扩建了整个围墙，供我们乡亲土匪来了躲在里面，扩建到4000平米。类似像庆丰庄这种的双寨墙的设计，通常是父亲建，儿子扩建。这种的建筑形制也是元太庄寨的特色之一。像松口的陈后庄也是这种类似情况。队员们在内院的门上依稀可以看见庄寨曾经的规模和繁盛，仿佛在诉说着庄寨主人曾经的辉煌岁月。庆丰庄主人诚信经商，声名远播，鼎盛时期陈氏家族的生意做到了东南亚，而春阳村板中街便是为方便大张西无铜段往来客商交易而设立的。岁月流逝，沧海桑田，大张西川流而过，将深山之中的物资运往各地，也将永泰先民的生活与远方建立起了连结。竹排与船只装载着永泰先民的希冀出发，又满载着收获而归。沿溪而建的一座座庄寨，历经数百年风雨而岿然屹立，记录着随溪水浮沉的一段段往事，也见证着一个个家族繁荣发展的历史。他们是永泰先民用心营造和守护的美好家园，也是永泰先民们用诚信与勤劳致富的见证。庄寨与土堡最大的不同是，土堡是全村人共建一座堡垒以躲避灾难，而庄寨呢，则是一个家族世代修建作为自己的防御和居住一体的家园。因此啊，庄寨的占地面积非常大，而且呢，相互之间比较分散。相较于土堡来说，庄寨自身是一个家族聚落体系，保留着鲜明而完整的宗族文化传统，也可以看作是闽中地区社会文化的缩影。明天同一时间呢，我们将继续探寻更多永泰庄寨背后的故事。好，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，我是盛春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